口罩戴一下。我现在戴口罩，正如规定，你正如规定啊。大伙还没管。要戴口罩。你没有吃亏。啊？你没有吃亏。哦。你要白吃。哦。你总理都没有，你总理没有。我来买一个春瓜，我叫你讲大杨姐。啊，大哥，口罩戴一下。我行了，戴口罩。政府有规定要戴口罩。政府到底你接政，你政府的规定的呀？政府规定的。政府规定，你政府规定的。大伙还没管。要戴口罩。戴口罩行了，戴口罩行了。你还要白他？你没两次回。啊？你没两次回。哦。你想要明天再上啊？好，我中华裔，你中到你家做的太甜的啊！你跳白山，我袂爱骗呐。你是恁小姐，你中午你拢不要，你去上拢不要，你跳白山。我没有跳白啊，就你没两次回啊，你没两次回啊。要戴口罩，戴口罩甜吗？那麻烦报一下你的。今仔迄个全台拢是穿三级啦，外出都一律要佩戴口罩。这市长讲的，你若讲无挂口罩，爱罚3000到万5。吼。